没有210，他根本就没有倒数啊。你都放枪啊？你有啊？他在你看，哇，好漂亮啊！哇，你来录，你来录。仔细看那边，仔细看那边都是烟。今年怎么没有到？我想法国人比较务实，他们不喜欢倒数。好笑，他刚刚。哇！好像枪战哦。太爽了！ Woo! Time for 什么？ Taiwan.